这样看也应该是超过50个人了吧。哦，就是全家人一起登记。接到第一个消息是民众打来问的，不是我们先接到政府的消息。今天一早都在接这个电话，一大堆人。说实在，虽然老年人很多人有些犹豫不想打，怕说打来会不会死掉什么的问题，可是全国的民众很多人想打。原先那个残疾哦，被限制在说只能在前面几列的，这样有时候真的有点困扰，尤其是。那个残疾就是很快就要召集到人来，不是可以慢慢等，而且也没有几季了，老实说也没有几季。但是现在中央是不是没有一个就是一起启用的系统，会不会造成这种困扰？那有一个办法，你地方政府自己设立一个网站，大家都预约到那里去嘛。嗯。那我们今天有多少残疾，我跟你报告。接不完的。这样看也应该是超过50个人了吧。全台湾的医院筛检来说，这个患者在做完筛检要等结果之前，基本上都是要在户外等，因为户外它的这个空间比较大，病毒量比较不会因为在密闭的空间里面开始浓度越来越高，造成其他传染的风险。